我是小小。Hello， 我是小雅。前段时间呢，我和小雅一起去参加了一个综艺《上班了妈妈二》。是双胞胎吗？对。啊。有很多宝宝都在下面留言提出了一些疑问，那我们今天呢就给大家一一解答。那大家对就是素人如何上综艺这点还是比较好奇的，因为这个节目组是先找到小雅的，让小雅先说吧。我在一个社交软件上的私信里面看到了这样的一个留言，说我是上班的妈妈节目组的工作人员，然后看到你的视频觉得你很符合条件，所以呢就问我想不想去参加节目。然后刚开始看到这个消息的时候，我还在群里面跟他们说这该不会是什么新型诈骗吧，决定让我去北京跟他们面聊。对，你这有什么语言障碍是吧？当时呢我就觉得我自己去有点担心，他不知道是什么情况，然后小小就跟着我一起去，正好他去做了热玛吉。大家在跟他聊天的时候，了解他基本情况的时候，他就说我和我姐姐来的，我姐姐在楼下等我，我们俩是双胞胎。然后节目组一个大震惊，竟然让姐姐快快快上来。然后小小就让我上去，我说是让我上去干嘛呢？我就想说那我就上去吧。然后我就跟节目组聊了聊小小的基本情况，我想可能是想要从家庭成员这个角度来看就是小雅是怎样的一个人，我就一顿大输出，就说小雅是个非常心地善良又非常有工作能力，然后一整个就是我的意难平的这种感觉。然后什么鬼啊，就是职场的意难平，就是这种感觉。然后呢讲完之后我就回来了。你不要讲好吗？我们在当天晚上吃饭的时候就立刻收到了选角导演给我发的微信，说编剧老师也希望能和我聊了聊，变成我们俩一起去参加节目了。就是现在很多综艺的选角导演都会上各个社交平台去选人的，所以如果你在社交平台上展示了你很多生活方面的东西的话，有很大机会被综艺的选角导演看到的。那我们就正式开始关于节目的问题吧，好吗？首先第一个问题，为什么你选择了运营岗而我选择了达人岗？因为我不是一个很擅长直播的人，我觉得，因为我还是比较喜欢在幕后，然后喜欢研究这个成功背后的道理跟逻辑，然后我觉得我的账号是有可复制性的，我觉得我可以把这一套逻辑运用到无数个账号之中。可是你说的都是关于短视频创作的，跟直播有什么关系吗？啊，对。我为什么选择达人岗呢？我还有问我的编剧说我适合什么岗位，然后他说觉得我适合达人岗，我就想说正好小雅选的是运营岗。因为开录的前几天我还有问我的编剧，我说我想转到运营岗可不可以，他就一整个打脸。然后你就因为这个达人岗变得很焦虑，因为你觉得你根本不擅长这个东西。对，我确实很焦虑，我觉得我平时直播的太少了，而且我的直播形式基本上就是和粉丝之间聊聊天呀，就比较轻松的这种。第二个问题是粉丝和小雅本人都非常在意的一个问题，为什么你的本人和上镜差距这么的大？我跟你们说啊，我就是一个非常容易浮肿的人。2 hours later。 第二个问题，当时面试的时候老板问了你个问题，选择你的账号还是选择做运营，现在必须回答。那如果现在给你一个机会，你还会这么回答吗？大家看节目可能就是老板问了一下我就这么回了，但是其实在现场我跟老板 battle 了好久好久好久，因为我觉得当下答案一定要是真诚的，如果你无法放弃你的账号，你不能跟老板说我会放弃，不管我的答案是不是让他满意，我最起码是一个真诚的回答，哪怕他因为我的这个原因没有雇佣我，那我也是可以接受的，因为这是我没有办法改变的。那下一个问题，你对你在节目里的表现满意吗？我觉得我还挺满意的耶。除了脸肿是吗？除了脸肿，但是我觉得还可以，因为我当时被分到这个运营 A 组的时候，我真的我想说天哪，我到底是何能被分到这样的组。大家都很优秀，大家真的都很优秀，而且气场都很强。其实我本人并不是一个那么能言善辩气场很强的人，是，但是我觉得既然我已经被扔到那里了，然后我已经面临即将淘汰的危险了，我在这四个人里面呢算是相对有经验一些的，因为最起码我直播过，所以我在短时间内只想快速的输出我认为是正确的东西，那我也鼓足了勇气把我想说的东西都说出来。好，下面我问你啊，因为后半段我已经没有参与了，所以有一些是我自己都在好奇的，综艺到底有没有剧本呢？我们当时的选手白白啊，在第一天上班的时候孩子生病呀，又或者我们后面的时候妈妈们在工作的时候组内可能会有一些关，其实都是真实发生的，完全不是被安排好的，我们真的是24小时的全记录我们的生活，那会不会感觉压力很大，就24小时被监控记录着？如果你是真实的话就不会觉得如果你是在装的话那可能会挺累的。所以其实你都挺真实的。我觉得这个问题大家应该都很好奇，综艺的拍摄现场是怎么样的？会不会有很多摄像头围着你，让你觉得很不适应呢？在工作的场地呢，它会有那种墙，然后那种镜子，去外面看见里面，你们看不见外面的那种。
后面站着很多的摄像大哥，但是其实你是看不到他们的。大家说你内向，你觉得这是缺点吗？我真的不觉得我的性格是内向的，可能很多人都是像我这样，到了一个新的环境下会选择把自己保护起来，更何况我是去参加一个综艺，我可能就会觉得言多必失，担心自己哪句话讲错了，用到了不恰当的地方，所以我就是输出的比较少，可能到节目后面大家可以看到我讲的能稍微多一些了，以至于看起来会比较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我觉得大家可能讨论度比较高的一个话题，就是当时你跟亮亮选了同一件衣服嘛，同一套衣服，然后你是怎么看待这件事，当时心情是怎么样的？就当时面试官给我们五分钟的时间让我们去选品，而且一个人选两个，像选服装的我们就在想说可不可以选一套，就是两件可以穿在一起这样播的。服装的选品真的很少，你又想选两件凑成一套的话真的非常少，所以当时就是需要在五分钟之内快速的选品，其实留给我们选品时间也就一分钟吧，一两分钟的时间，你要快速做出决定。我觉得大家都没有想很多，我和亮亮私底下关系非常非常好，我们私底下约饭约了很多次了，而且我们在参加节目之前就认识。那你说说吧，就是你在那边待了很久嘛，那你上这个综艺的感受是什么样子的？感受就真的是觉得工作人员都好辛苦好辛苦啊，因为我们是一个真人秀，所以工作人员需要24小时的记录我们的生活，起的要比你们早，睡的要比你们晚。对，而且在我们睡了之后，我们下班之后，他们还要继续讨论工作。那我再问你一个问题，你第一天面试的时候紧张吗？我说实在的啊，那个氛围真的是非常非常非常的紧张，什么结果我都可以接受，觉得还行。那你紧张吗？当时我当然我紧张死了，就是现在节目播出了，我连第一集都没有认真看过，特别是我直播那段，我赶紧就是倒过去，我完全不想回忆。我觉得那天表现的实在是太差了。就说实话啊，可能我之前直播也是播一些小家电，或者是我喜欢用的一些家居用品，我真的从来都没播过服装，完全的没有经验。然后上去以后，大家实力都很强，我一整个就是啊，怎么办？怎么办？怎么办？急中生智。算了，瞎说吧，就是我整个胡言乱语，我也不知道最后讲了什么。大家可以看我后面的表现，我后面就是逐渐回归正常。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吧，最后再预告一下，就 Judge 妈妈呢给我们节目做了一首歌曲叫《发光的妈妈》，大家可以去听一听，超好听哦。那今天到这里啦，拜拜。没有什么害怕失去的。在你心中，我永远是诗和远方。将你的背托我成长，如今我的笑我的泪在你心上，心之所望日月同光，我若随风孤寒远航，你是风是帆是沿途的逆光，你深深